下锅炸。一根好面，油泼面的灵魂。排骨还没有擀。排骨要擀一下，然后把它练起来。今天要做一碗同福客栈同款油泼面配香茅炸还是怎么？这里有多少面？这里成品面8两，我们每人要吃4两。啥意思？我可以再把这2块钱因为其他都是边境开发。还香茅还要去后面剪根。我去剪。要长的哦，叶子连着打的。其实还可以再剪深一点，然后这个杆拿来腌。将将好。可以让它再炒一下。软好多了吗？奇怪，这个辣椒面跟香茅放在一起，好熟悉的味道，这个味道。现在完全没有生肉味了，只剩香味。葱还要是吧？好像有点凉哎。就排骨可以绑起来了。先绑一下排骨是吧？对。就绑粽子一样。这个炸好用还是炸的熟？凉油炸，这个确实会划手。你不太熟，它要小心。它划到手的伤口很小，看不到，是翻到被辣椒辣到手在一起。这个臭臭的。下锅炸。哇，这个味道就让我1秒回到小时候，路过榨油坊的时候，整条街都是菜籽油的香味，就是忍不住要咽口水。这个小榨风味的就香得很正宗。我可能第一个最好看了，我发现3层油温冷油炸。其实晚上还是会忍不住想吃一些油炸的宵夜。是啊，所以一定要用好油，这样负担就会比较少一点，而且它是低键酸的，会更安全。插一口气，再来一下下，它再焦一点。照片哪关键？期待。它是因为这样 biang biang 的，所以叫 bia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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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吗？一根好面，我要一次扯3根，这样效率比较高一点。还可以面可以，这个面一看就很筋道。烧油。蒜末，
多一点浓香配绿，少量多次给它炒入口。这也太香了吧！健康的香才是真香。刚好，好香啊！哦，要解开，你看这样吃一口，太香了。对，多放一点醋才好吃。我最近发现沙溢的状态又回到了白展堂的时候。啊，真的？你这么说，我又想再去看一下《武林外传》。